说真的，做传销像不像开一家早餐店？每天起超早备料，想菜单，结果人家只说好像有点贵哦，然后就走了。贴文写的手酸，影片想破脑袋，回应却比停车位还难找，谁不累？但这堂课真的不一样，它就像一台超强厨房神器，要9秒帮你搞定文案、社群贴文、影片脚本一气呵成。450个人试过后说，效率不止翻倍，还真的吸引了人来下单入团，简直比早餐店早上卖出第一杯咖啡还爽。现在你不需要熬夜苦撑，只要坐下学一下，生活从此不用再像一只煮不熟的米一样难搞。想要省力又有效，快行动，这次真的有用。